什么叫掰歌版的大城小爱啊？哦，那个啊，就是有一次我跟我朋友在 KTV 里面唱歌嘛，然后我们发现那个大城小爱他那个伴奏跟叫什么来，周华健那首、那首歌名我忘了叫那个周华健那首歌名字叫我唱一下吧好吗，周华健那个、就是那个爱到尽头覆水难收、那首歌啊，让我欢喜让我忧、然后他两个音乐的伴奏是一样的，可以放着大城小爱的伴奏唱那个。基本上我不怀疑啊，因为那个人写的歌其实都是抄的。可是那个让我欢喜让我忧是不是周华健呢、啊、谁写的不是周华健呢、那个不是日本歌吗？不是周华健、那首歌我知道很老了，那个时候我还很小，我只听过周华健老师。我是说你这个歌，他说的是大城小爱。哦，大城小爱的那个人，写大城小爱的那个人、那个、你还要怎么？不太清楚。我比较喜欢王力宏。对，这歌没你的错啊。啊，没你的错，我们掰一下吧。哦，好的。啊，可是没有音乐，对不对？没关系。啊，也可以吗？两首歌来可以粘在一起啊。哦，可以的，可以。啊，你试试看。无谓的发尾盘成一个圈，缠绕所有对你的眷恋。隔着半透明的脸，嘴里说的语言完全没有欺骗，给我关怀，为我解忧，为我平添许多愁，在深夜无尽等候，独自泪流。谢谢。蛮有趣的啊。你刚才说哦啊，你说王先生是吧？对啊。可是你不知道吗？很多歌都这样的。可是我觉得长得帅就满分了，对，他也不错啊，来。